警方经过调查，确定了纸条上这个女子的身份，她名叫敬雨梅，是周伟的情人。那这纸条上写的是真还是假呢？民警通过外围调查证实了敬雨梅确实购买过止咳糖浆和内裤，于是警方很快就找到了敬雨梅。当他得知周伟去世后，立马痛哭流涕，痛不欲生啊！但是当听到警方怀疑他谋害了周伟时，他扑通一声跪倒在地，大喊冤枉，一口咬定周伟的死和他没有半毛钱的关系。随后敬雨梅更是掏出了一张王诈，他说自己的孩子是周伟的，他怎么会下毒害死自己孩子的父亲呢？看到敬雨梅信誓旦旦的样子，警方心里也产生了一丝怀疑，难道周伟的死真的和敬雨梅没关系吗？就在警方一头雾水的时候，一组外围走访的民警传来了好消息，说敬雨梅的表姐站了出来，她一口咬定周伟就是被敬雨梅害死的，并且之前周伟刹车线被剪断的事儿也是他表妹敬雨梅干的。拿到敬雨梅表姐的证词后，警方再一次对敬雨梅进行了询问。在强大的心理攻势下，最终敬雨梅的心理防线彻底崩塌。她承认确实是自己下毒害死了周伟，而她的杀人动机则要从两人的那段孽缘说起。2011年，敬雨梅的母亲一直受着癌症晚期病痛的折磨，医院已经下了最后通牒。走投无路的敬雨梅把最后一丝希望寄托在了周伟这个被传得神乎其神的大仙儿的身上。20来岁的姑娘找到周伟的算命摊儿，哭得梨花带雨：“大师啊，求求您救救我母亲，能不能化解我母亲身上的重病？”周伟瞅着姑娘水灵灵的，便起了歹心，眼珠子一转，说：“要救你的母亲，得去峨眉山做一场法事，而且这法事还需要处女血开光，才能发挥最大的功效。”周伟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脸上还带着几分不容置疑的威严。救母心切的敬雨梅此时已经完全丧失了理智，根本没有想到其中的荒谬，满心想着只要能救母亲，让她做什么都行。就这样，她稀里糊涂的跟着周伟就去了峨眉山，在周伟的哄骗下，与他发生了不正当关系。然而，这场所谓的法事并没有如敬雨梅所愿，母亲还是很快就撒手人寰。按常理来说，敬雨梅应该幡然醒悟，认清周伟的真面目。可让人意想不到的是，他不仅没有这么做，反而在周伟的花言巧语和金钱的攻势下，渐渐陷入了这段不伦之恋，心甘情愿地做起了周伟的情人。